迎收听《迷雾森林里的音乐宝盒》。本节目由财团法人台北市视障音乐文教基金会制作。Hello， 我们是今天的主持人，我是 Mia， 我是玉凡。我们今天呢，除了就我们两个之外啊，我们还要请就是一位我们两个都重非量常崇级来拜宾，对啊，女神级的女神，我们都非常崇拜的才女，来一起和我们在这里聊聊天。对，那她呢，有点迷人，不是有点，是非常迷人。那哪里迷人呢？我们等一下请她开口，大家就知道了。对，好，我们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 Seven。大家好，我在怀疑你们，我是不是走错地方？为什么？因为我刚刚说的哪样是我呢？就是迷人啊，才女啊，就是你的声音很迷人。我只有身高可以压倒众人，其他应该没有什么才能。我坦白说，我在捷运站见到你，我有压迫感。什么中间卡的你啊？还好。可是我当初会认识 Seven， 就是因为这个声音哎。我其实是有一次在我朋友的一个按摩店里吧，就好多年前哦。然后我就本来要离开了，可是我就突然听到一个声音好好听，我想说，这女生声音怎么那么好听？我就在旁边一直偷偷听她讲话，然后我就听着就，她要走了，然后我讲完说，那我也要走了，然后我就赶快跟上去，然后就顺理成章的让那个时候是视力还比较好的 Seven 就顺便带我一起去捷运站。我记得我陪你坐捷运，那是那什么时候？你在哪家店？我在那个就是按一个站嘛。对，中华街那边。对，因为你是梦想者联盟的。对，那时候你那个时候，对，就是刚好就在那个地方。然后我就，那我要说，我对米娅的印象都是觉得这女生真的漂亮，真的。而且那时候你好像刚拍了上了一个节目还是什么的，你是带妆的。那时候是不用戴口罩。我那个时候其实是去学习吧，就是刚好借那个空间，然后万花姐在教我一些就是歌唱的东西。那你那时候有发现我的企图吗？就是要趁机跟你聊天，然后跟你要电话。我觉得你很有气质。我也觉得你很有气质。这也是我第一次被女神称赞了。对啊，做梦的微笑。我也第一次遇到米娅，我也觉得她很有质感。没错。真的吗？那现在呢？现在也一样。好。我第一次看到 Seven 也是在那时候我念淡江，然后 Seven 好像跟另外一个协会合作，那时候办那个演唱会吧。然后是我参赛。我那时候是在那个你是在那个文资音乐厅，对，然后好像有其他乐手帮你伴奏。那是我自己个人演唱会。对，然后可是我遇见你的时候是你去参加比赛，而且你唱了《旅行的意义》。你在？天啊！你被记住了。我想找个地洞钻进去。为什么你在？你那一场怎么了吗？那是我大一的时候的事情所以你有表演吗？还是？我记得是有表演，还是怎么样？我都忘记了，我也忘了。因为离开学校没事也不会回去，所以应该是一场演出。所以你是我学姐。对啊。所以你也是中文系吗？我是历史。因为我会这样问，是因为你的文笔非常的好，所以我以为你是中文系。我希望我是中文系。对，反正我的第一次我对你有印象就是在那一场演唱会，然后我就觉得哇塞，你的声音怎么那么迷人？然后我旁边有一个同学就跟我说，他曾经在地下街听过你唱歌。对，然后那时候我记得你们在外面有卖专辑，而且就非常多的人围绕在你身边。那你对我的印象是什么？我对你印象就是，因为那时候最早的时候是歌唱比赛，就一首歌嘛。然后我是记得这个名字跟你唱的歌曲，然后因为后来其实没有交集。上次是不是因为是在华山小客厅？然后你有一场。对，你跟心智。对，那场我有去听。还好我不知道你在下面。不会啦，真的，我又不是评审。对啊，就那时候才有印象。然后
我就觉得这几年听你的歌艺越来越好，有点惊人。谢谢，我也被女神称赞了。所以你们都有创作啊。对，然后 Seven 就是你最近也有发一张专辑，你们要谈谈你的专辑呢？因为我在网络上好像看到的资讯真的比较少一些，没有在宣传，蛮低调的。对啊，对，这个专辑是我去年大概是9月份开始8、9月开始录音那因为我12月就要去动心脏手术，所以呢是在一个各个条件都非常糟的状况，但因为这不是我第一次心脏手术，所以碍于上次心脏手术的经验，让我知道说其实有可能我的声带会再度因为插管受损，然后会有一段时间或许是不能开口说话跟唱歌，也有可能声带受损是永久性的，所以我上一次开完刀之后，也就是赶快去录了一张专辑，觉得把声音留下来。那这一次也是因为这个手术，其实我准备了2年在找医生，所以这2年就是有很多身体的不适，然后很多的不安的因素存在。那我一直想要做一张自己的创作专辑，但是其实来不及，就到有医生终于愿意帮我开刀的时候，也很临时。那他也觉得我不能再拖。可是我觉得还有一些事情没做完，所以那时候就是非常急迫性的邀请我的好朋友制作人黄培玉，然后请他，就拜托他其实那一年是算是满档，他手边有很多张唱片在做，那还好，因为这么多年他知道我的状况，所以就是在每次都在缺氧，我那时候录音都是带着携带型氧气机过去，但是因为进了录音室其实是也不能，他们有开空调跟没开是一样的，对，因为会有风的声音，对，所以我大部分就是唱了一遍之后，我就会蹲下来开始喘，然后比较辛苦，所以就是我一直很担心唱得非常糟，我就跟培育说，如果真的不能听，你要告诉我，我不想发一个不能听的东西。他说不会啦，你就换个心态想，这就是计时录音。对，那如果听众朋友有机会听到，就会发现那声音大家会说很轻柔，但其实不是很轻柔，是因为没有力气了，就只能这样唱，就气若游丝的唱完这张专辑。但是我自己觉得因为它不只收录我自己创作，我跟别人一起创作，或者是我朋友的创作，它是一个希望能够表就是传达我对于活着或是爱，或者是就是甚至是离别的一个心境。那有10首歌曲，我觉得是每一段生命历程有不同的记录，所以我还是很高兴录了这一张。上有人上车，有人下车，有人一路风顺，也有人满路波折，有人愁容满面，也有人总是快乐。在听节目的朋友可能比较不认识 Seven， 他其实是一位罕见疾病的患者，所以刚刚就有谈到他在可能配唱啊、录音上面，或者是他的生活上面，其实因为这个疾病也会有非常多困难的地方。我真的觉得大家有机会可以去搜寻他的作品，甚至你也可以去联络他，支持他，就是告诉我们可以怎么索取吗？如果想要听的朋友。对，如果想要购买专辑，或是我有其他的画作文创商品，只是在我粉专搜寻罕病歌手 Seven，Seven 就是数字7 7，对，就会找到我的粉专。OK， 那边有购买的资讯。OK， 或者是他还有一个很厉害的 title， 就是向麻烦 say yes， 真的很厉害。这是我的书名啦。对，我觉得我最佩服的是，像我刚刚也从歌唱课过来，就是我们在那边琢磨了半天，歌要怎么唱，然后这首歌在讲什么，就是我们很多人都会琢磨半天，那个想要把歌曲的东西表达出来。可是我觉得我最佩服 Seven 的是，他一开口
不管他自己说什么气若游丝什么的，可是我觉得那个故事就是在，就是他一开口就是故事，这是我觉得很佩服的。我想是因为年纪够大，有很大吗？年纪够大之后，生命经验就会历练了一些也是不同生命的体会。对，而且我相信你又比我们有更多的体会。对，其实都是一样。我觉得真的是不管今天是身体健全的人，或者是说身体有一些疾病的人，我觉得大家的课题拿到剧本不一样。对，但其实没有人是轻松的。对，其实都有各自要去面对的，要去写完的作业。其实我当初在邀请 Seven 来跟我们聊天的时候，我在想那个访纲，我其实真的是很烦恼。对，因为太多可以问，是不是？太多可以问，而且就是太多人访问过你了，感觉每一个该问的问题你都已经回答过千百次了。可是我觉得 Seven 是一个可以讲1000个故事的人可是我那时候就很烦恼，然后我就打电话跟 Seven 讨论，然后他还跟我开玩笑，然后跟我说，我都可以聊啊，就是不要跟我聊减肥的事情就好了，因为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也不擅长。可是他就突然蹦出了一句话，他就跟我说，不然我们就来聊死亡好了，反正那也离我不远。我起了一阵鸡皮疙瘩。对，其实我心里面是很震惊的，就是我没有办法想象怎么会有一个人可以用这么轻松的态度，然后好像在说不然我们来聊美食好了的这种口气，对，然后来说在谈关于自己的死亡。因为我也没办法聊美食，我不能吃的东西比能吃的多。而且死亡这个议题，其实在其他的节目比较难去谈。OK， 对，那你想聊聊吗？我突然回想到一段记忆，是我在淡江念书的时候，那时候我的好朋友修了一堂爱欲与死亡，不是那个吃的豆花阿姨哦，爱与情欲与死亡。那这位老师就是类似就教生死学、哲学这个老师。我其实没上他的课，但是我是私下认识他。那有一天就跟我说，Seven， 我下一堂课安排的是谈罕见疾病，就请到一个记者，他写了一本书叫《绝地花园》，那记录了很多罕病友的故事。你要不要来这堂课？那不一定会说话，但是就你要不要来听听看？说好。那这个记者在就是先介绍这本书，那介绍一些主角大概的故事，然后抛出一些议题，让现场的同学一起做分组讨论。其中有一题就是在问说，因为当我们看到很多家庭，有些不只是一个罕病患者，可能是2个、3个，或是家族性的罕见疾病，他们的经济、精神生活几乎都是其实是非常非常艰困。那个艰困是一般人可能无法理解，想说我照顾一个生长者就已经快不行了，何况是全家都是生命。所以那个议题抛出来就说，你们赞不赞成罕见疾病患者安乐死？大家非常热烈哦，这些就是10几20岁的同学开始讨论说，我们觉得这是减低家庭的负担，或者说有些病人已经不能够工作了，那他们对这社会也是会有，你知道，就是或许花费上或经济上，他们就开始讨论很多议题。我在这边不出声音，但是我心里面很难受。那个时候的我其实还不知道自己活着是为什么。我刚刚上大学前，我的右眼手术失败，所以我是大一的时候右眼看不见，然后我那个对我来说是一个生活立刻失去了平衡，我会一直跌倒，我会无法就是看到立体感，所以就是跌倒啦，撞到人啊，或者说我读书变得更加吃力，因为本来我的视力就不好，对，所以我一直都还在适应，说我到底这个身体以后会怎么样。我也不了解什么是马凡氏症，因为当时大家对于甚至上网的资讯都非常少，所以我还在一个对生命很茫然的状态之下。我以前曾想过要
离开。我觉得在我很小的时候，因为我一直被霸凌，我会觉得说，这样的活着没有意义啊，因为你根本找不到快乐跟未来。我不可能，永远不可能像别人一样，可以做很多一般人做的事情。但是到我上大学，其实上大学是我一个，就是也算是一个梦想。但是没有想到，在上大学前右眼看不见之后，我好像被导入了另外一层地狱。你要适应很多新的转变。当我在那堂课当中沉默了很久之后，我突然觉得，我就突然站起来说，我就是那个罕病患者。然后我觉得每个人都有活下去的权利。就是一个人的生与死，不是定义在他是不是对这社会有贡献。应该说，我们在照顾跟被照顾者当中，也都存在的。难道今天你的家人生病，你就不爱他了吗？他出车祸手断掉，你就要把他丢掉吗？就是我会觉得说，这一辈子我经历的过程，其实虽然很痛苦，可是它一样存在着，包括人与人之间的互助，是包括我们怎么学会去体贴身边的人。是，就像我的父母照顾我，他们也是第一次生到一个罕病患者，所以我就想说，为什么只是用能不能工作，或者是不是负担来看一个生命呢？所以那堂课我一发言之后，就大家都静默。但我也不知道我是哪来的勇气，就觉得其实从那刻起，我一直都没有再有想死的念头。应该说，我觉得，即便我开过9次刀，我的心脏一直在一个随时会主动脉剥离的状况。然后我经历过心跳200、心跳停止的急救方式。我都还是觉得现在能活着是非常美好的，因为它让我不断的有一种因为能被看见，能被听见，能够分享。还有一些人，他们是没有机会把这些心声说出来。就像是我真的觉得，大部分如果没有生病的人，不会觉得说死亡离你很近。即便你每天看到新闻说啊，有些你看突然坐火车也会出轨啊，或者说是像现在的疫情关系，对，你想不到，你就算打了疫苗，可能还是会染疫死亡。但我就觉得这个疫情其实带给人们很多的省思。是你或许能够稍稍体会病人被困在病榻上面的痛苦。当你不能出门，当你不能跟别人用餐，当你不能出去 shopping，你会觉得哇好痛苦，可是你只忍受了几个月，而我们是忍受一辈子。所以在我可以演讲，在我可以受访，或者在我可以书写的时候，我就发现这就是我存在的价值。因为我体会得很深，所以我可以很精准的讲，我可以帮很多人说出他们的需求。我觉得这是上天给予我的一个任务。所以我觉得就是即便我的心脏一直在很不舒服的状态，就像是现在这种天气，以前是冬天很冷，因为淡江冬天我几乎每到冬天我就休学，是几乎都过不了那个冬天，非常冷。对，然后我朋友就觉得你到冬天就欲生欲死，我说真的不行，对。但我现在是春夏秋冬都快死了，就是对，因为身体的机能退化，包括手术次数太多，其实整个复原状况都不好。对，然后但我还是觉得如果我们都能够看见自己活着的方向，即便或许不会走到你最理想的那一步，对，可是我觉得有个方向，就像有个灯光，有个亮光在前面，你往那个方向走，你还是会觉得温暖。你会觉得说那是一个至少对我来说那是一个受苦的动力。我会因为我有机会可以讲，有机会可以唱，有机会可以用这么不完美的声音，然后去出一张专辑。对，我觉得这都是上天给予我的恩赐。我觉得好感动哦，就是我们找 Seven 来真的是找对了。我觉得我今天也上了很宝贵的一课，我也很推荐大家听这一集，真的是太棒了。就是我觉得给我一个很深的思考，然后很不一样的方向。就是我也分享我自己今天的感觉，就以往像我自己是一个只有眼睛看不见的状态，然后我在跟一般大众互动的时候，一般大众就会有的不太了解，就会以一种可能不知道怎么跟我相处
的状态来面对我，或者是他们会怕伤害我。我今天一开始面对 Seven 的时候，其实我也有，我会不，因为我没有那么了解你，虽然我有追踪你的 FB， 虽然我有听过你的演唱，可是我也会担心Seven 今天这样的空间他 OK 吗？然后他今天的体力，他今天的精神 OK 吗？我也会有很多的担心。可是当我们开始访谈以后，我就不担心了。我觉得 Seven 的状态比我们都还要好，而且他可以分享这么深刻的内容给我们，我觉得真的今天真的很值得。就是那种还没开麦之前，就是上一只病猫，然后麦克风拿在手上就马上撑起来，对，真的是你的使命感。然后一下台就马上，我常常真的是工作一结束立刻就开始发病，就是经常都是这样子，因为你是用意志去 hold 住那些不舒服。还是我们轻松聊就好。对啊，对，因为马上就是聊天，一个工作。对啊，今天其实就是也是很想要趁机就是把你邀出来聊天。对啊，就是因为疫情，大家真的都太久没有聚在一起，真的。对啊，那你疫情的时候都在做什么？那时候你的身体状况是？疫情爆发是2020的3月还是2月？对，差不多。那时候刚好是我爸爸中风在住院，所以我自己也没有想到我从一个病人变成一个照顾者。但其实很困难的是，我做不了什么。可是，当爸爸倒下的时候，我们就是必须要承担分担那个还能做的事情。是。对，所以我经历了一段我自己觉得很不可思议，就其实过度操劳的过程，在爸爸住院的2个月的时候，然后，所以而且那个之前1年，其实我就是在等开刀。但我觉得，我现在回想，虽然那个疫情爆发之后这段时间，工作没了，就几乎是零收入状态，对，然后我们都差不多，瞬间大家都是停滞的，对，但好像我的身体也需要修复，对，所以就是，不过还是会有一些焦虑，是因为你需要生活，你需要经济，你没有办法靠政府一次性的补助，是可以让你一整年都付得出房租，对，完全没办法。对，所以就是这2年真的是蛮焦灼的。我觉得在身心上面，因为父亲的中风，包括我自己开刀，然后很多时候就在跟时间赛跑，你不知道谁会跑赢。但是我的生命常态一直都是如此，就是你也是在跟生命，我总是觉得会来不及，所以我还能够做要赶快做，我能够说要赶快说，对，然后且能够爱呀，赶快爱，没有错，真的。对，我一直很印象深刻你的一个专访里面你说的一句话，就是你说，如果有人可以活得比我更理直气壮，你再来跟我谈，我该不该被爱？对，那就是在我上次失恋的时候的OK， 对，我觉得这也是缩小范围来讲，我说光是就视障朋友来说好了，你们会不会发现，其实很多的视障朋友的夫妻或情人的组合，其实都是女生是视障者，男生是视障者比较多，对不对？好，女生的视障者比较少，对，因为这是我觉得啦，就是女生的包容性跟他们的抗压性，其实某部分真的比男人强。是，那或者说，因为男人承受的社会舆论压力比较大，是，所以他们多半在这样交往过程当中，都一定会受到阻扰。是，对。那何况是我不只是眼睛看不到，我的心脏的问题，包括这个疾病会遗传。所以在上一段感情当中，我很受挫，他是一个很健康而且很优秀的人。那我觉得我们的感情，其实，在慢慢稳定之后，反而有更多的声音会开始质疑说，要不要走这条路？你们要不要再想一想？或者劝他说，可能交朋友就是当朋友就好了。其实应该说，我觉得那时候我已经开始做生命教育，而且我也觉得我知道自己的活着的价值，所以我就想说来开记者会啊，开场记者会好了，好酷！因为真的觉得你们了解我什么呢？你们只是看到外表我的缺陷，可是你们知道我是怎样的人吗？你们怎么可以用外表用我的身体的疾病来评判我值不值得被爱？我其实心里很火，但是为了体贴我男友，会跟他说没关系，我们分手。
他说没有要分手啊，就是告诉你有这些声音存在。但是后来这段感情还是没有走完，还是没有走完。所以我觉得，在我跟他分手之后，其实我痛苦了很长一段过程。是我觉得我付出再多都是会被否定的，不管我再努力，我都不会走到幸福的终点。但是经过那几年的沉淀跟去理解之后，我发现我的人生的圆满不是需要另外一个人爱我才能成就，所以我不会再有那种等待爱情是救赎的感觉。以前我真的觉得只要有爱我就可以好像去弥补那个我生命当中一直无法得到一种就是安全感，好像有爱才能够完整。对，但我会发现没有，你自己本身就是一个完整，只有你可以让自己的生命完整。那不管身边那个人不理解你，或者是有没有人真的懂得欣赏你，是过程，他可能帮助你更成熟，也可能帮助你更看懂人性，或者是更理解怎么样爱适合你，怎么样去爱人是更有智慧的。所以我觉得我也感谢那段挫折的感情，然后他也结婚生了孩子，所以我觉得非常好，就是祝福他。当下是没办法，但是经过很多之后，我觉得也好，他这样的选择对我们两个其实都是最好的。所以当你不再等待，我觉得我的人生就可以那个主权就拿回来在我自己手上了。我可以过我想过的生活。对，然后不是被一个东西绑住，说我非得要怎么样，我才能怎么样。对，我也希望更多的性障的朋友可以，我觉得好像会有些人真的是觉得自己不配的被爱，就像我的病友当中真的很多人是这样子，有视障朋友我也有过这样的感受，就是不相信自己值得被爱。真的，以前我也是。就我们可以开另外一集来谈感情，这个还不错，我喜欢。我觉得就是非常很开心，可以跟 Seven 可以跟 Mia 聊到感情。我觉得，但我自己也是30几岁的女生，就是也会有刚刚那个讲的，就是好像会期待另外一个人来拯救你啊，或者是完整你。好像会觉得，好，坦白说，我不是一个真正有很多真正投入感情经历的人，就是可能种种的害怕，或者是可能我刚好真的没有遇到那样的人。可是我也有很纠结的时候，就会觉得自己是不是有什么问题，为什么都没有出现这样子的人。可是我真的觉得先把自己活好，然后知道自己要做什么，然后自己有一个目标，不管自己有没有办法得到那个目标，那就是找到自己想要的生活，然后好好的照顾自己。那有没有其实现阶段对我来说也还好了。先把自己照顾好，然后自己的状态，对啊，自己的状态要好，你才可以真的找到那个对的人。对，没错。所以每次大家问到说，那你现在对感情的想法，我说就是如果有个人比我更勇敢，我觉得我自己算是很勇敢的人了。对，就是为自己勇敢一次吧。如果那是你真的想要的，不见得说走完，就算那些经历过程很破碎、很心痛，可是我都觉得能真实的活过是最好的一种生命历程。对，你关在家里，就像我小时候逃学，我关在家里在幻想说我什么时候可以出门，我什么时候可以读书，我什么时候可以交到第一个朋友，我什么时候可以谈恋爱，我只能靠着想象去满足自己的那种渴求。所以我就跟自己说，我不要白活。那不要白活的方式是每件事情你都必须去尝试，尝试完才能放弃。但那绝对是需要付出很多很多的代价，因为我的身体或者是我们的心里面的敏感度比较高。对，你要找到真的契合的人其实不太容易。对啊，我也是一个，我前几天上个月吧，我也才刚有人丢了一个高敏感测验给我，然后我是94分，他们说80分是高敏感，然后我身边有2个朋友是100多的。就是我有发现我自己在情感里面还蛮在意那个心灵契合度这个部分。就是我自己会没有办法跟可能没有办法聊天的对象走在一起，那就是干脆不要。对啊，因为生活如果只是要过日子没有那么难，就是柴米油盐。可是你说真的要一辈子面对一个人，
然后如果他一直不能走到你的就是心房里，他可能又只能说吃饱了没，然后下班了怎么累不累。我觉得对我们来说，应该那不是一个可以支撑到一辈子的情感，会蛮容易累的。所以我觉得其实朋友很好，因为我很多好朋友是非常了解我的。他们虽然不是异性，虽然不是我的恋爱对象，可是我在很多需要被理解的时候，我向他们跟他们求助或分享，我其实可以得到很多的安慰。所以我觉得好好经营朋友也是很重要的。对呀，对，真的这样就很棒了。而且朋友是永远的，但是情人不一定。情人变数太大，情人就是对我来说是没了就没了的东西，是会消失不见的东西。对，但朋友不会，就是朋友虽然也许你们会有一段时间可能没有联络，但是在联络上也都还是会是非常好的朋友。但情人就是断了就没了，不见了。对啊，像我跟米娅也都是离开家乡来台北生活的人，就是有几个可以懂我们、可以分享的朋友，真的蛮重要的。对，就是让自己的感情的状态不是只有完全寄托在我非得有爱情不可。对，我觉得家人、友情，或者甚至是就像现在，我觉得我的听众都可能是我的支柱。对，有时候你给我发一篇文，我发现他们的回应也让我觉得很受用，或者觉得说真的好不可思议，就是透过网络还可以感觉上遇到很多知己，他们是真的 follow 你很多年，然后他们也了解你的状况，然后在你需要的时候，那个几行文字都可以是一个我觉得很好的陪伴。所以我觉得那就是我们的身心灵怎么去找到平衡的方法。对，工作很重要，可是工作不是全部；爱情很重要，爱情也不是全部。就是你怎么把每个部分都照顾好，你才会是一个心智健全的人。没错。好哦，那可能也差不多时间了。那今天真的非常的谢谢 Seven， 我觉得今天这一集我非常的喜欢，就是我到时候会推荐朋友听。是一集很有深度，也很有一些值得思考的地方。我觉得大家虽然可能我们很多人都是相对健康的，但是有很多东西，我觉得不管你健不健康，都是值得思考的。尤其前阵子的疫情，我觉得带给大家很多的思考，就是连我自己也蛮有感觉，不论是我自己还是我身边的朋友，有时候经过一场疫情，很多事情都变了。所以对我自己觉得疫情其实可能就是上天给我们的一个考验跟一个省思，就是让大家慢下来，然后当你慢下来的时候，你还可以做什么。对，就是一个大家都可以一起思考的事情。没错，也谢谢玉凡跟米娅，谢谢你愿意来。对 Podcast 的出题好开心。好啊，那今天就谢谢 Seven， 对，也非常谢谢大家的收听。好哦，那我们就这一集就到这里，好，拜拜，拜拜。完本节目，欢迎你在留言区留下你的想法，或者是在视障音乐文教基金会的脸书粉丝团、杨玉凡的粉丝团，或者是徐颖宁的脸书，告诉我们你的想法。也欢迎你支持订阅本节目，那我们就下次见喽。